以前我们在准备学生座谈的时候，其实都是自由对答，我们也从来没有给他任何的提示或是题目。但是我印象深刻的是，有的时候我们会在下面一直跟他这样摇头，或是一直跟他比这样叉叉叉叉，但他呢，照他自己的讲。你还有一次就是咳嗽啊，他不是呛你吗？我还没讲完呢。你要讲完吗？而且是20几支媒体在拍的时候，然后他直接当场那一天，真的是在主持那个53年厅的那个记者会，哎，跟他对答的话，怎么问你要怎么答，怎么问你要怎么答啊？记得哦，这个部分怎样怎样。然后到上场的时候，听说那个以前谁就，他就说我还没讲完呢。然后把人名讲出来。他说我还没讲完的时候，我就说那你要讲完吗？他说以前那个谁谁谁就是这样。这个片段现在很有名，你们去找一定有。不是那个点阅率很高，点阅率很高，真的。我还没讲完呢，而且他讲了一副就好像他就是兴头正起，就是对我跟你讲，我要讲喽，这样子。啊，明明就是百般的跟他说不要啦，干嘛讲呢？他就是硬要把人名讲出来啊，因为他不讲出来，他就觉得身体哪边不自在，怪怪的，难又那种感觉。这做满4年，为什么没有没有奖这样？被记过。为什么被记过？我讲这个故事有点长。怎么样？因为当时我们就是电台。哦，对，电台。这是最后面1年，最后1年了的事情。没有2年。2年的事情。电台啦，反正就是当时被说我们主持的节目就是有一些行政不中立的状况。对。那我们是局长、政务官。是。电台是我们的附属，这叫2级机关单位。是。那我们就是主管的人。是。节目出了问题，有什么状况，真的不对，那我们就扛。责任来，我就扛。就记过了。然后呢？就这样。然后呢？够吃了吧？好吃哇！这个吃赶快拔起来，好吃。但是你是不是有曾经在某一次跟他接触的过程里面有跟他提到这件事？什么我被你记过还是什么的？就是颁奖啊，最后一天颁奖的时候啊，我们要卸任之前啊，然后就是他颁那个奖状给我，感谢状啊，然后我就说，我说谢谢市长，然后他就说，奇怪，为什么大家都有一个什么什么啊？你没有？我说因为被你记过啊。他就也就笑了一下，大家就看一下那个影片。好尴尬哦！我不会尴尬啊，尴尬的是他。我真的不尴尬啊，尴尬的，尴尬就是别人，尴尬是别人啊。因为他问我说，因为我被你记过啊。那张照片还有留着吗？那张照片挂在我家里，你没看到吗？我有看到，你有看到对不对？你明明就有看到，对不对？对，有啊，被记过，对啊，被记过啊，被记过的故事，被你记过的故事，来。我们今天再度邀请来的来宾呢，就是毫无意外也毫无惊喜的刘奕廷大雄。刘奕廷，好，大家好，这是毫无意外，毫无惊喜。就是因为你上次呢有一些该讲的话没有讲所以大家就想说，不如再邀请你来一次。其实我也没有再邀请他来一次，是他自己说他要来的。艺人，你这个问题很带刺哦，但我还是会回答你的问题，是不是？你这个问题真的很带刺哦，你这个问题很带刺。怎样？我还是回答你的问题。你可不可以再把你刚刚的你刚刚那个问题的最后一句话再讲一次？重述一遍，让这个问题更具体。你这个问题很长所以是不是把刚刚那个问题的最后一句话再表示一次？来，是不是有人知道我们刚刚在讲什么？如果你们刚刚也在看同样的直播的话，你们就会知道我们在讲什么。如果你们刚刚有看直播的话，就会知道说，怎么样挑选一个好的主持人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对，今天这就是证明了主持人的重要性。主持人不能比主角还要更抢眼。我一直在挑选适当的词，刚刚在我脑中抛出好多词。你刚刚讲谁？你刚刚是不是讲出那2个字？我没有，我说刚刚在我脑中跑出好多词，好多词。但我只是在想说，一个主持人要怎么样让整个活动更加完整，才是一个重要的事情。真的，以前那种，譬如说带着市长去学生座谈的时候，你会紧张吗？紧张死了，有几场真的是我在现场真的是脚都快跪下来，真的讲句实在话，因为同学嘛。同学怎么了？同学嘛，同学，不要忘记民调哦。同学就是我们的父母，是不是？我父母讲的时候嘴巴在那边抖，是不是？同学就是我们的父母，那嘴巴在抖这样子。对，就是说问题问得好，
但是不如答得巧。嘿，讲得很好，这个答题的方式才是人家想看的东西。你不能够说，有个同学他从 A 学校跟到 B 学校，一直重复的问问题啊，结果哇，有啊，他刚刚有说。谁啊？你如果听不清楚的话，私底下来找我。哦，私底下来找我。我看那位同学好像已经先离开了，是不是？我知道你上次在等我啊，我也想说要回头再找你，可是我下一次看到你的时候，回头看你已经走了。所以我们今天这一集，所以今天我一定好好回答你的问题。啊，可是如果你听不懂，私底下来找我。我靠！我真的。所以也就是说，他开放大家私底下去找他了。对，那我们是不是？怎么报名？对，怎么报名？留言，就是下面一个粉有没有那个？怎么样私底下去找他？探讨两岸的问题，或者是还有探讨性平的问题。哦，对，刚刚那个同学他说，请问一下，到底零容忍的标准是什么？是什么？讲出来。我私底下来找我。私底下来找我，有什么不方便讲的东西，私底下来找我。上礼拜陈志远还达到一个标准，就是相机过热。所以你们今天拿电风扇在吹相机，对我就不公平。你好意思？我们想说有少男来，你信不信？我们就会让相机过热。你现在电风扇拿走，它第一个就宕机，直播就中断。你也会过热？我也会过热，我是我本人过热，不是相机过热。你看大雄哪来的勇气？我哪来的勇气？怎么样？请问大雄为什么要把枕头塞在衣服里？同学，你这个问题很带刺哦。什么叫我把枕头塞在衣服里？但是我们还是会好好的回答你。如果回答的不完整的地方，我要求机器调高5公分。私底下来找我。你私底下来找我，不是我私底下去找你。什么契机让你决定要从媒体转战到？跨越一个一个鸿沟来到这里，你有觉得这是一个不归路吗？我有觉得，就是因为跨了之后，你就会发现，一开始的时候我在转换上还是有一点难度，就是我有时候还是会觉得，媒体要的就是这么简单啊，你为什么不能给他呢？这样子，但是这过来之后，你就会发现，里面有一些东西，你可能要稍微润饰一下，或者是稍微的。讨论一下，定一个说法，你反而会变得很保守，对不对？变得比较保守，就是不要那么冲。可是媒体的那个态度就是，我一定要问到这个，然后我的问题一定就是这1、2、3，我就希望你给我1、2、3个答案。这样我有一直去就是重新去想说，当然进到这里，我觉得第一个先讲说我为什么要跨进来。其实我觉得跨进来有一个比较大的转折是，我觉得新闻有时候就像它只能看到我们。呈现的就整个事件好了，它是一块圆饼图好了，那我们只能看到其中的1/3、1/4，就媒体啦，他看到的就1/3、1/4，那我会好奇，那剩下的3/4到底是什么东西？对我那时候真的很好奇，对，是不是有什么秘宝，还是有什么秘辛这样？我就很想要去一窥究竟，然后所以就真的我觉得，我就踏进来了，然后。其实那时候也真的是，现在会一直去回想，说我当时的样子跟现在，做身为我们算是幕僚吧，然后会去想应该要怎么因应这些，比如说危机的对策。以前呢，会觉得以前呢，就是要把柯文哲逼到，不是逼，应该不是逼的，先逼，就是说应该把他问到一个，就是问倒他，对，就是要。我把你问倒这样，你知道他很有挑战性，就是我每次要去堵他麦的时候，都要做足功课，因为不然他会问你说，第一个他会先问你说你哪一台的，第二个他说不然你觉得嘞？可是他后期应该有记得你是哪一台，跟你是谁。但是我发现他说的你是哪一台是故意要就是跳开我的话题，来转移话题。对，然后因为访问他，所以我要练的那个就是脑筋思考要非常快，而且要用他的逻辑去思考。我觉得现在线上的某一些还在跑的记者们，应该都已经被他训练的很好，就是这样子逻辑。对，所以你会一直顺着他的话，或者是说，因为他跟其他我以前跑过的政治人物是不一样的，所以你会觉得其他政治人物他可能给你的东西就是你自己可以预想到的，就是设定好的东西。可是问题是他不会，他有时候会突然让你他刚说了什么？所以你就会一直在问他，一直问这样子。对，但以前的我是这样的，就是刚好是在媒体圈会这样。
可是来到这里，媒体自己身为幕僚之后，就会觉得拜托你不要再讲了，拜托，好了，可以了，真的是，我就完全可以理解你们那时候在旁边的那种，就是心惊胆战，扯下他的一只手臂这样，可不可以不要再讲？对，你可以不要再讲了，这样停，这样类似这样。那然后我觉得其实我有看过他跟就是我们之间在做沙盘推演，他会喜欢我们去在真正面对媒体前，然后叫我们去重新模仿媒体会怎么问，给他去做对答。对，他会喜欢这样，所以他才都吸纳一些鲨鱼进来当他幕僚。然后我们以前的这种训练刚好可以让他对答，他要化鲨鱼为自家人，对，可以训练一下，把这些鲨鱼驯服乖一点这样。所以但是他每天读访之前，他确实是会问个会这样子的，对，会做一个好像沙盘推演应答这样应答。那他会期待你是真的去模拟他等一下会被问到的问题。对，我觉得就像最近我看过徐府跟他之间两个人练习的样子。那徐府真的也是毫不留情，会直接就问啊，那你怎样？你怎样？就是会直接，当然没有那么的凶，就是说口气上或者是对答上会比较平顺，但是他的平顺当中有点带一点锋利。同学，你的问题带刺哦，你的问题带刺，对，就是这种感觉。但是我还是会回答你，所以稍等一下。这种感觉，对，以前我们也是很常就是会练习这样，而且之前练习的时候，我们都会跟他讲说，练习，那既然你练了，那等一下就是照着这样打。对。可是走出去的时候，永远都不是照着这样打，就是会把刚刚的练习忘记。对，然后你就会想说，我们刚刚有设定，后来我们就想说，那帮他想一句。重点，对，或者标题这样子。可是有时候我觉得他自己想出来的标题都比我们还厉害，然后他自己想出来的梗也是大家会喜欢的那一种。所以我觉得现在在他身边跑的这一群媒体朋友们，其实也都大概抓到他的那个通调，对他的通调了。对，所以他每天就是得每天都要更新一下他的笑话，因为有时候讲来讲去都差不多。会觉得我听过了，可能就听了8年了。